Lauri.滑下去，再下再下，手再下。你哋边个都唔可以阻止我去睇演唱会。我的演唱会啊，在12月23号晚上7点半，我即将在 KL Live 的迷你演唱会哦，大家记得一定要买票，记得一定要买 Prisla Abby 的 Multi 哦，记得一定要买 Prisla Abby 的 Multi 哦。喂。